孩子感冒咳嗽，家长们不要慌，3个加重常备方，轻松能够应对。家长们注意，最近的天气多变，孩子感冒咳嗽也是频繁的出现。我们今天门诊也见到很多感冒咳嗽的小朋友。今天陈主任给大家分享3个加重常备方，轻松应对感冒咳嗽的小问题。第一个就是葱白淡豆豉汤，这个汤是我们受寒初期赶紧用起来。准备败虚的葱白3段，加淡豆豉10克到20克，先煮淡豆豉15分钟左右，再放葱白继续再煮一个5到10分钟，趁热喝下去，能够起到辛温散寒、解表通窍的作用，适合于风寒初期鼻塞、流鼻涕、怕冷的这种情况。第二个就是陈皮水或者是冰糖蒸雪莲，这个2个汤主要是看我们的痰的颜色变寒热。如果是白痰，一般的情况是属寒的，我们继续喝葱白淡豆豉，加上一个3到5克的陈皮泡水，起到一个理气化痰的一个效果。如果你这孩子他痰是黄的，那么就是属热的。那么寒邪化热以后，我们用冰糖等雪梨，能够起到个清热润燥的作用。准备1个梨，加一个2克的冰糖，煮个15分钟就可以喝了。家长们一定要记住，孩子的自我修复能力是很强的，遇到感冒咳嗽的情况下，我们必着急的去用药。可以先试一试这是治疗方，